持稳定的降落。开伞时如果风速太快，有可能会导致舱体偏移甚至翻滚，所以遇到大风天气时，也会像飞机航班延飞一样择日而飞。降落伞能将每秒210米的速度降至每秒9米，不过这个速度仍然太快，所以在临近地面时，隔热大底会被抛掉，露出里面的反推发动机。在到达离地1至2米的高度时，反推发动机点火，产生向上的推力，进一步降速。这就是着陆时看到的火光。再次恭喜神舟19航天员乘组顺利回家，为中国航天点赞。